200天系列当中，自从我们的天际炮搭建完成之后呢，这些惊变僵尸呢就对我们构不成任何威胁了。可是后来我们为什么又费尽心思搭建空天战舰呢？因为在这个系列当中，你永远不知道新的威胁会在什么时候到来。欢迎来到鱼定飞升。在上期视频中，我们给这艘飞船装上了炮塔，不过当时很多小伙伴都说威力太小了，主要是因为这几个炮台的定位是精准打击啊，安装火控和自动供弹的部分花了我们非常多的时间啊。那么这期视频呢，我们再来给它添加一些能量武器啊。首先第一个要做的呢，就是我们飞船的主炮部分啊。为了让这门主炮既有高额的伤害，又有破坏方块的能力啊，我们只能是又加上了一款全新的模组啊。新生模拟中的法术炮台可以帮助我们实现这个效果啊。这个东西呢，属于模组中比较靠后的东西了。不过呢，这边呢我也不浪费大家时间了，我们来速通一下其中的法术炮台啊。那话不多说，直接来吧。OK， 稍微的花了一点时间啊，我们把这个模组中需要用到的东西给它搭建了出来啊。这本书呢可以施展我们编辑好的爆炸法术，而我们可以用法术炮台施展这本书中编辑的法术啊。依照这个原理呢，就可以实现我们主炮破坏方块的功能了。另外，为了之后更好的飞行体验呢，我这边还加入了地平线模组，这样的话飞起来就更有感觉了。其实一开始呢，我这里就给主炮留了位置啊，只是当时没想好怎么实现它的功能啊。不过现在解决了，那开始搭建吧。OK， 此时呢，我们的主炮就搭建完成了。它总共呢有3个部分，最外面呢是法术炮台，负责破坏方块；第2层呢是激光，用于产生高额的伤害；最里层的信标呢是用于制作激光的效果啊。正好这边呢刷新了一只野生的白色僵尸啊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效果啊。好家伙，刚炸出一个大坑出来，这里边就刷新了一堆的僵尸啊。不过总的来说呢，它的效果还是不错的。上期视频中呢，忘记说了，我们装了火控的炮台呢是可以自动瞄准的。这边呢，我用底下2个炮台来演示一下啊。可以看到屏幕中已经锁定了2个目标了。接着我们从第3人称来观察一下啊，可以看到底下这2个炮台呢已经是成功的锁定怪物了。不过由于这边离家比较近呢，我就先不开火了啊，因为我们这里面装的都是高爆弹啊。主炮安装好后，就可以开始其他武器的搭建了。我们这个天际炮啊，挺好用的，于是呢，我就想着把这个东西改造一下，安装到我们飞船的底部啊。那话不多说，就直接来吧。OK， 此时我们的舰载天际炮也搭建完成了啊。为了节省飞船的空间呢，这边采用了可折叠的设计啊，看起来非常的小巧啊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它是怎么运行的啊。这边呢，我们先回到飞船上去，由于内饰还没有做啊，现在比较简陋啊，连门都没有。不过呢，没有关系，不影响使用啊。这一列呢就是控制天际炮的部分，首先按下按钮，它就慢慢的展开了啊。
具体有多长呢？我也没有细数啊，它的直径大概有130格左右吧。因为要上舰啊，肯定要牺牲一部分的东西啊。这边的叶片呢，只做了2组啊。接着拉下拉杆，它就开始发射激光了。现在我们开着飞船就可以像喷农药一样消灭这些怪物们了。当然了，在飞船旋行的时候呢，它依然是可以转动的，保留了原先的功能啊。天气炮也搭建完成之后呢，我看这飞船上空的地方还是有很多啊。至于这些地方呢，我们也不要浪费啊，用来搭建一些近防炮啊，防止那些怪物靠近我们的飞船啊。同时呢，也能起到装饰作用啊。那话不多说，直接来吧。OK， 此时呢，近防炮的部分也搭建完成了，总共呢是搭建了10台，一边各5台啊。原理呢就是利用了通用机械中的炮台啊，不过它也是做了火控的，是可以随着怪物一起转动的。不过这边呢我还没有来得及做啊，只是先把它的基本功能给实现了。加火控的话还是比较复杂的，等之后有时间了再去做吧。此时的天数呢也来到了315天啊，这些僵尸呢也学会了搭建方块。不过现在他们呢，对我们来说不是什么威胁啊。我们搭建的这些武器呢，主要是留给虫灾中的 BOSS 的啊。依旧是为了增加这个系列的趣味性啊，我们将在300天之后呢，每50天挑战一个 BOSS 啊。到350天的时候，我们要挑战的第一个 BOSS 就是虫灾模组中的折磨者啊。不过这就是下期的内容了。那么这期视频的最后，我们再来展示一下我们所搭建的武器啊。